this past week we've been talking about money. I'm going to ask everybody what you think money is. Can you give me some answers now? You need money to buy your house, like food, water, oxygen, not oxygen. Money. Again, money is just an accounting system. That's what Bitcoin is. Bitcoin is really just an accounting system, recording transactions, recording value, and it does it digitally so you and I can send it to each other directly and everything is recorded in the open ledger. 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Mina。又快到周末了，今天让我们一起来聊点好玩的吧。什么呢？比特币。据美国的这个 CNBC 调研呢，过去的12个月中，中国就有超过500亿的虚拟货币转往境外。这个呢，到底是资本外逃，是迂回策略，是未来趋势，还是这个昙花一现呢？咱们先说说这500亿美金到底是个什么概念。举个例子哈，上半年的全球苹果 APP 的销售额为500亿美金哦。最近这几个月，币圈仿佛坐这个六旗山的过山车一样，那叫一个跌乱起伏啊，惊险刺激，大起大落。让我们首先回顾一下最近出现的一系列大事件。先看五月，三连跳的五月。五月13日，特斯拉宣布停止用比特币收钱买车，造成这个比特币大跌，五月的第一次跳楼。那接下来呢，5月19日，中国监管机构全面封杀虚拟货币，禁止金融和支付机构虚拟货币的这个业务，比特币呢恐慌式的跌售，造成了第二次的跳楼。5月20日，拜登督促加大对虚拟货币的征税，800亿美元的 IRS 扩展计划将对虚拟货币进行交易征税。那比特币呢跌破了4万美金，也造成了第三次的跳楼。再看一下四月吧，三连升的四月。四月份的三件事呢，让比特币被捧上了 C 位。一是特斯拉公司也宣布将其接受对这个比特币作为支付方式进行购买特斯拉汽车。二呢是加州房地产的巨头 Caruso 地产公司开始接受这个比特币作为房产购买和租金支付的方式。三呢是 Visa 信用卡和 Crypto 合作将数字货币纳入支付方式。这些大牌公司的支持促使四月份的比特币价格蹭蹭蹭的往上涨。再看一下 BTC 的几个价格的时间点。首先1月5号比特币呢是34000美金。3月25号是52000的美金。4月5号是58000美金。4月12号是62000美金。4月15号呢是64000美金。接下来5月13号是50000美金。然后呢5月20号是37000美金。接下来5月23号又跌回到34000美金。这个时候看这个数据有没有一种一夜被打回解放前的感觉呢？有一种那个你被告知中了超级乐透，然后想去领奖时却发现把彩票搞丢了。哎，正所谓春有百花秋有月，夏有凉风冬有雪，世事很无常，投资要提防啊。所以呢，小伙伴们也可以无常中寻找有常，找我来投资房产，为财富保驾护航。好了，开个小玩笑，咱们继续唠。尽管呢，最近比特币跌到一塌糊涂啊，但华尔街和许多其他公司仍在进驻。套用 B 站大屋的话说，资本永不眠，对吧？你懂的。还有比458块比特币更高的吗？458比特币一次，458比特币两次，458比特币成交。一位顶级的拍卖师在媒体、高级厨师、公众人物、竞拍者和音乐家的面前，将一栋开放式的豪宅售出。与众不同的是，这次呢是以比特币为支付方式的房地产买卖。好，欢迎小伙伴们继续收看。第一次来看我节目的小伙伴们，我是 Mina， 一名居住在美国加州的地产经纪人和注册会计师。咱们继续唠唠如何用比特币在美国买房。在聊房产购买之前，咱们首先来聊聊什么是比特币。比特币呢，一个词概括就是加密货币，网上的电子现金，建立在一个全球的分布式账本上的区域块上，或者说更直观的说，就是在区域块的最新编码上生成的一个黄金符。
区域块呢，一个词概括就是加密的账本，简单的来说呢，就是支撑比特币的底层技术，那就是那个分散在3000万比特币用户的这个加密账本。所以呢，也做个大胆的预测，虚拟货币不一定是比特币。记住啊，虚拟货币并不等同于比特币，会进驻房地产市场，我们也应该很快会出现这个第一个吃螃蟹的建商和房企，会公开支持可以使用虚拟货币买卖房产的人。如果虚拟货币将重回聚光灯下，带动的使用交易的建商和房企也会节节高升，飙升股价。那房地产数字化的时代呢，也将是一个未来的趋势。那未来究竟会怎样，就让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吧。好了，那让我们来分析一下，作为房主或者是投资者，在买房卖房时要怎样的使用比特币买房呢？先说一个传统方式， CTC 平台置换比特币或者是虚拟货币，从数字钱包转往境外的买卖房产。这在5月19号之前呢，也开算是一个半公开的秘密吧。不过呢，最近开始监管变得严格，资金被监控，所以呢，这个渠道和金额变成有限制的了。再说这个私人方式，这个简单呢，就说一个叫一个愿打一个愿挨，你情我愿，就是房地产卖家刚好是比特币的爱好者或者是投资者，他们呢愿意接受这个比特币作为卖房的支付方式，那就很好解决了，你付他比特币，他把房子过户给你。这个呢其实就跟收人民币买房那种方式很像啊。人民币买房，那是在之前房地产市场没有那么火热的时候，房主卖房时呢，会愿意接受在中国直接接受部分或者是全部的人民币房款，来方便这个买家购买他们的房子。那疫情早期呢，我们也有不少这样的卖家资源，现在呢，本地人买房子都用抢的，所以这种呢就比较少，但是还是有人乐意收这个人民币或比特币卖家的。再说曲线救国迂回方式，因为有这个很多的转变呢，我就简单来说说，然后咱们就一带而过了，我怕说太多回头这期视频不让播了，哈哈。那再有疑问的小伙伴呢，也可以加我的微信进行私聊。那就比方说你手里有鸡蛋，然后你想去买别人手里的房子，但是卖家不需要鸡蛋，他需要牛奶，那你就可以先用你的鸡蛋去换成牛奶，再用牛奶去买他的房子，懂了吗？寻找一些可以接受虚拟货币的房地产公司，比如说加州的这个圣巴巴拉的科鲁索公司，纽约的马格南等这些公司，据我看到的数据哈，全美有至少几十个这种可以接受比特币的房源和房产公司。那可以接受 Crypto 的支付方式的公司房源，就可以很容易的解决这个问题了，就是在比特币的交易所兑换后交易哈。这个缺点呢，就是时间周期相对较长，手续费呢会相对较高，是寻找专业的代理公司和具备强大资源的房地产经纪商哦，或者配合度比较高的海外投资公司配合进行这个资产数字化的配置，也可以协助客户以虚拟货币投资美股和房地产等相关，在币圈发布相关的消息，寻找有相关收藏代币的这个境外玩家，稳定币 Tether 这个和美元1:1的这个代币哈，美国境内过去30天内66%的比特币都是通过这个 Tether 进行购买的。支持加密货币的房主，有些呢可能会喜欢 Tether 这样的代理媒介。然后呢，提醒大家一点，就是在网上啊，网络上有许多的 APP 或者是公司，那有些呢是借着比特币投资或者是转钱等趁机欺诈或者是骗钱的，所以呢，大家使用的过程中一定要擦亮眼睛，小心谨慎，不要上当受骗哦。在这里呢，我再补充几个这个数字货币买房中的要点给大家进行参考。那比特币或者是虚拟货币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这个波动性极大。那刚才也看到这个比特币的波动价格了，这个呢是一个很让人头疼的问题哈。举个例子，就是说比如说你手上有个比特币，在 Open Escrow 开始交易买房的时候是6万美元一枚，然后几周交易完成时哈，然后呢几周交易完成了，这个价格波动变化变成3万美金一枚，那这个交易怎么办呢，对吧？
那这就是一个方面。当然呢，解决的方案也有，兵来将挡，水来土掩。理论上来说呢，世界上任何问题都是有相对方式的。第一，缩短交易时间，因为比特币交易呢相当于现金交易，那把交易时间设置为3天，快速完成就可以对抗减小这个价格波动的影响力。第二呢，就是使用价格波动较小的，比如稳定币这一种类型的购买和转换比特币，来化解这个波动影响。第三呢，就是兑换美元套现购买。第四呢，就是以其他的方式加速购买进程。第五，签订比补充协议 addendum 来修正这个保障交易。在交易过程中呢，如果价格暴跌，如何做补充。第六呢，以类似对赌协议的模式制定一个双方都满意的模式，那双方都比较舒适嘛。具体操作中如果有任何疑问呢，也可以联系我。对加州房地产感兴趣的小伙伴呢，也可以加微信联系我哦。那虚拟货币或者是比特币究竟要怎样才能被房地产市场广为接受呢？到底什么时候会普及到大件商的房产交易呢？那我认为啊，要满足以下的几个条件。首先，这个市场的波动性一定要下降。其次呢，大众的接受要更高。接下来呢，就是市值翻高，总市值翻高到10万以上。那接下来呢，就是政府要将其纳入国家储备，然后呢，交易的方式要更为普及化，对老百姓使用更为便利，而且要建立完善的便捷支付系统。最后呢，就是要有强大的抵押品和保证金的类型。好了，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的视频。我是 Mina， 一名生活在美国加州的地产经纪商和注册会计师。感谢大家收看我的视频，记得点赞、评论、转发，一键三连哦。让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感谢收看我的视频，拜拜。